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大嘴今天为您带来的精彩视频。随着疫情的日益严重，苦情歌后蔡秋凤几乎足不出户，因为她的父母年事已高，而且身体都不好，孝顺的她怕不小心生病影响到家人，所以不敢去危险的地方。蔡秋凤认真防疫，也不忘运动，先前晒出跑11公里的成果，表示运动一下免疫力会比较好，流流汗很舒服，也会很健康。但他也提醒粉丝出门一定要戴口罩，保护自己跟他人，并希望疫情能快点过去。蔡秋凤去年爆出深受耳疾所苦，连带影响到喉咙，让他无法好好唱歌。被问到目前的身体状况，他的经纪人回应，现在一切都好，有在定期回诊吃药，谢谢大家关心。他出道38年，去年首度入围金曲奖，对他来说是莫大的鼓励。他目前正在筹备新专辑，预计年底会发行。蔡秋凤生于云林县四湖乡，父亲以捕鱼为生，家居海口的他从小身体就十分孱弱，因此备受长辈及两位大姐的疼爱呵护。蔡秋凤家境困苦，小时候看着爸爸天没亮就出门捕鱼，下午回到家连换身衣服的时间都没有，就又去帮人家挑水泥，从没看过爸爸休息。他回忆，小时候有一次肚子饿到全身发抖，但家中只剩下一小口饭，妈妈隔天要用来煮成稀饭，是全家明天的唯一的食物。我真的饿得好难过，哭着跟姐姐说我好饿，姐姐就把最后一口饭挖给我吃。但因为自己吃了一口饭，害全家人隔天吃不饱，蔡秋凤内疚到终身难忘。家庭清寒真的是非常可怜。12岁时看到凤飞飞在舞台上的表演，燃起她的明星梦，立志要成为像凤飞飞一样红遍全亚洲的大歌星。之后蔡秋凤参加在乡下所举办的歌唱比赛，因急切想得到电视机的冠军奖品，过度紧张反而错失夺标的机会，虽然伤心不已，可是因此更加的坚定了向上的决心，所以就向家里要求要拜师学唱歌。只不过只学了三个月，就有人发掘他的潜力。他13岁出道，发行首张唱片《姐妹情深》，为此全家北迁至台北县新庄，好不容易可以帮家里负担家计，却遭保守的家庭反对。蔡秋凤回忆说，每次有亲戚朋友来访，全家人都叫我躲进房间，生怕别人发现家里有歌手蔡秋凤。他心里觉得纳闷又委屈，因为家里明明很穷，为什么有个会赚钱的歌手女儿，家人却不高兴。蔡秋凤还说，长大后她才发现，我家的人真的很爱我，爸妈、姐姐宁可拼死拼活赚钱养我，也不需要我出去辛苦地唱歌抛头露面去赚钱养家。15岁时，蔡秋凤发行《少女的心声》等两张唱片。经过蔡秋凤的力争，家里终于同意她为唱片做宣传活动。她人生第一次登台演出是在台中的联美歌厅。个性本就内向的她紧张到不行，幸好最后演出完美落幕。但糗的是，她粉墨初登场后的隔天，就因下台时走错地方从台上摔下来，至今想起来还是觉得好笑。而他也因年纪太小，14、15岁
就被迫要打扮得跟18岁一样，戏称当时眼睛画得跟青红灯一样。蔡秋凤真正加入唱片公司是国际公司东尼机构，同门的有刘文正、凤飞飞等天王天后。见到这些过去只出现在电视机上的偶像，让当时的小蔡秋凤大大开了眼界。蔡秋凤年轻有特色的音质，让她成为进军台语市场的第一位闽南语歌手。之后她发行了《行船人的梦》《大姐头的心声》。21岁时，蔡秋凤发行《少女的心声》，遇到了十分欣赏蔡秋凤的蔡振南。后来她改签进蔡振南创立的艾利亚唱片，也为秋凤在音乐路程上开创另一片天空。当时蔡振南写的《什么乐》成为大街小巷流传的畅销歌曲，马上帮蔡秋凤打响知名度。之后蔡秋凤还陆续推出歌曲《九落喉》《船过水无痕》等歌曲，美妙的歌声不仅吸引听众，还吸引了电影导演侯孝贤。之后侯孝贤向蔡振南邀歌，自此秋凤和电影结下不解之缘，也在《悲情城市》中客串演出。随后蔡秋凤又推出《金包银》，这更是让她迎来了事业高峰。此曲一出就红遍全东南亚，将蔡秋凤推上国际舞台。但她笑说，这首歌本来是要给杨宗宪和谢雷唱的，这歌江湖味很重，当时是要给别人唱，但制作人叫我试音，我只唱一句，他说就是你唱。就这样意外成了他的招牌曲之一。之后侯孝贤导演找蔡振南拍《戏梦人生》，也慧眼欣赏秋凤演技，并特别为他安排了一个角色。侯导并十分鼓励秋凤往演艺之路进行。随着蔡振南的引荐，蔡秋凤的事业也越来越顺利，而两人也在相处中产生了感情。于是在蔡秋凤29岁时便与蔡振南在一起了。可是这段恋爱谈的却并不顺利，两人低调谈了8年的感情，最后传言男方劈腿，分手收场。之后他和艾利亚唱片结束合作关系，他的家人紧急将他安顿到海外，前后疗伤近10年，期间虽有录音发片，但大多在海外，靠吃老本、家人经济与精神支持，但他变得缺乏信任，没安全感，惹来难搞之说。据传蔡秋凤自与蔡振南分手后，只要有人提到他的名字就翻脸，10多年来二人不曾碰面。他说曾经痛苦到不想张开眼睛，但没有那一段不会有成长，现在心境不一样了，回过头只把好的记在脑里，撇开感情，他其实是好人。但多年过去，蔡秋凤显然已走出阴影。后来蔡秋凤还破例谈及与蔡振南交往8年的一段情，他直言真后悔以前太想不开，分手后不敢再交男友，白白浪费青春。他改穿一身红，以笑容替代苦脸，急于摆脱苦情形象，透露想谈恋爱的讯息。2010年，44岁的蔡秋凤被媒体拍到她跟小5岁的新加坡蟹王黄敏来牵手约会，恋情曝光。她今早接受记者长途电访，进一步说我们感情稳定。之后被记者问起婚讯，蔡秋凤不讳言渴望结婚，她说心里已准备好了。同时蔡秋凤告诉记者他们感情稳定，黄敏来不是个会甜言蜜语的人，会以实际行动去证明一切。
不过黄敏来还在为事业冲刺，所以没向蔡秋凤开口求婚。之后两人分手，改谈地下情，对外他称自己单身。接着46岁时，蔡秋凤被媒体拍到与一名富商过从甚密，他与这名富商到辽宁街夜市著名的小吃店鹅肉城用餐。蔡秋凤与该男子从巷口缓缓走来，身边还带着另一名亲属女充当烟雾弹，随后进入三楼包厢用餐，三个多小时才离去。餐后蔡秋凤小鸟依人，紧黏着他与友人寒暄，随后二人一同与友人挥手道别后，共乘一辆休旅车离去。据了解，该男姓朱，是上海百亿身家富商。由于蔡秋凤曾被报道跟小五岁的新加坡男友黄敏来远距恋，此举无意狠甩黄敏来，成为百亿富商新欢。据说该名富商来头不小，不仅在大陆经手上万栋房产，身家超过20亿元人民币。据悉，这名朱姓富商还斥资150万台币，透过他经纪公司亚创新媒体认购5000张专辑。但是蔡秋凤澄清只是好友，绯闻登报后传他即向黄敏来解释，对方不放心还亲自飞来台湾相会，但这段感情最终也无疾而终了。对这两段没下文的感情，蔡秋凤表示以前也很追求爱情，现在随缘生活反而更加自在，以家庭为重的她至今仍和爸妈住在一起，家中姐妹们也都没嫁，现在这年纪还是陪家人比较自在，老人家年纪也很大，已经是我的福气，我只有没感情，其他都圆满，现在只要身体健康，陪爸爸妈妈，有歌唱就开心唱就好。爱情不顺利的蔡秋凤，事业也因为疾病受到了伤害。据悉，她近两年来受耳疾所苦，不断听到嗡嗡声与重叠的声音，甚至多次因为耳朵影响，让她真的很想捶墙，很想死。连唱歌时后方伴奏的鼓声，以及戴上助听器，都让他相当崩溃，已经严重影响他的生活和工作。蔡秋凤受访时透露，在前几年他的耳疾状况就特别严重，他也持续在做治疗，没想到已经连带影响到喉咙。蔡秋凤首次提到自己喉咙有个本来以为是长茧的地方，经过检查后发现有一处增厚，医师提议将其刮除，才能改善他喉咙的不适感，但他担心会影响到声带，目前仅靠药物治疗。之后他在演出时突然严重失声，连讲话都只能用气音，但紧接着隔天就要表演，他赶紧请当地的台湾医生帮忙，哀求医生救救他，希望不要影响到隔天的表演。蔡秋凤表示，现在想起来还觉得害怕，若耳朵和喉咙同时发作，她真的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且蔡秋凤录制节目时因耳疾缘故，听到的音乐节奏都是慢半拍，她透露录像现场时常因为她而喊卡，这让她感到相当过意不去，但相信蔡秋凤一定可以克服这些问题。如今54岁的蔡秋凤依旧活跃在歌坛，身材保持的也是相当纤瘦苗条，希望她身体健康，早日找到真命天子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你最喜欢的明星，说不定下次视频就是她了。同时可以关注一下大嘴的 Facebook 大嘴娱记，更多精彩资讯尽在大嘴娱记，敬请关注哦。